嘿，朋友们，大家好，我是翠儿姐啊。翠姐今天阳了已经半个月了，就这个嗓子就咳咳咳咳没完呢，憋气。我今天赶大集的有一个姐姐也是粉丝，她告诉翠儿姐，您用一大雪花梨，再放点鲜的山楂，天津人都管叫红果，用这俩熬水喝说特别好。我说您怎么知道？他说我就是全家这也都是咳咳咳的就没完呢。就这个病菌太强大了，就这嗓子咳嗽的。他说我们家喝这都好了，您试试。说这用这一个雪花梨，大雪花梨可不是酸梨。一会儿翠姐就熬，我正买一个新款的养生壶是吧？用它咱就熬这水喝，喝完以后不让我咳嗽呀，我这天天咳嗽背气儿了，憋气难受着。看看跟着翠姐镜头，咱一会儿咱就能喝上这个这个专门治这个的是吧？挺好，喝点吧，有病乱投医嘛，是不是？大家看翠姐用这养生壶我新买的，嗓子都什么咳咳咳的，咱用的养生壶大红果、雪花梨，咱用它熬这俩水喝，这俩水喝。有的网友好多网友告诉我，翠姐您嗓子不舒服，喝点这个，这俩样喝完以后，这嗓子可好了再用它，看看这新款多好，看了吗？咦，多好，新款特别好干净，看了吗？玻璃的都在翠姐橱窗里呢进去看看大家看，咱把那个红果就是山楂跟梨都把它削成块咱放这里咱该蒸水了多好！这款养生壶这可好了，快着熬出这个梨水花茶，看看大家看看，这还有煮燕窝的，看看嘿，煮花茶的多好是吧？看这小玻璃盖。它讲究是吧？大家看看我刚进橱窗看看这款都在翠姐橱窗里呢，100多块钱多好是吧？看看这还有小炖珠是吧？咱看看这个功能，看看这都有预约，也能烧水、茶饮、保温，看看嘿，甜点是吧？还有煲粥、药膳。煲汤，咱得给他来个这是什么咱得给他来个煲汤，是不是？咱嫩一下看看大家看看哎，多好嘿！茶饮，这是烧水，这好几项功能，我再来个烧水，就跟煲汤是一个道理看看多漂亮！大家看，咱放几块冰糖。呵呵，我告诉大家这红果咱把壶弯下去那个梨咱熬水那梨咱别使那壶这都是专家说的可不是我说大家看好不好？用这养生壶，这都吃饭多好！这大壶看里边这大胆是吧？嘿，没有咸菜，不买那个，多好是吧？嘿，看着就倍儿好喝，这才有营养呢对咱这个刚养过好的人，嗓子翠姐干大集告翠姐您来个大雪花梨，放几个鲜的山楂，熬完那个还好喝呢我天天咳嗽。大家看看这个多功能全自动的还能看了吗看看还能炖煮，嘿，多好是吧？要怎么说多功能的咱煮个花茶，煮个燕窝。看这个还能煮粥，是吧？要怎么说养生壶呢？多好看是吧？100多块钱多便宜，是不是？能做水，这还挺好喝大伙儿赶紧煮吧嘿，搁点冰糖，这大雪花里这一小碗的山楂，真好。这赶集这姐姐是翠姐的粉丝，特热情。我一赶集翠姐从老远就喊我
说啊，您这是嗓子没好的意思，您就用这个大雪花梨红果就煮去，人他们一家子都喝的都好了，是不是？我说我也试试不，多好，用这个啊新款的啊养生壶是吧？100多块钱也不贵，多好，那做水熬粥是吧？还能蒸东西，煮燕窝可好了，能炖。多好，都在翠姐橱窗里呢，有的还不会买。去翠姐的主页啊，点一下，看到吗？右下角啊，左右下角应该有橱窗，点开了。我把这个链接啊，这热水壶的链接我打在视频的底下啊，有需要的点开就能买，特别的简单，是吧？进翠姐橱窗里边啊，都是好物，都是翠姐用的好的吃的，还生活用品，还咱这电器啊。都特好啊，也都不贵，贵我也不用，还得好，还得便宜，还得说的啊，省钱。咱现在说实在的啊，这挣钱多费劲呢，是不是？所以就得让大家省钱，还得好，是不是？好物嘛，看看多好的，一大款，是不是？大容量，做水也可以，多好啊！来个人什么的，来个亲戚，咱用它煮花茶，可好了。好了，今天这个视频啊。翠姐跟大伙儿分享到这儿，喜欢翠姐点一下关注，咱下个视频见。